今次同大家用一個小六科學課題，快速示範一個有數據又睇得到效果嘅實驗。先問大家一個問題：我哋身邊二氧化碳有幾多？即刻用儀器量度，揾證據。首先，我哋用 Kittenbach 科學教育測量套件入面嘅未來版拉加二氧化碳感測器，先量到教室空氣做基線，跟住對住感測器慢慢呼氣，讀數即時上升，證明呼氣含較多二氧化碳。等數值回落接近基線之後，我哋點燃蠟燭，再把感測器放到火焰附近嘅安全位置，觀察 CO2 讀數再次上升，提供證據。燃燒亦會產生二氧化碳。接住做二氧化碳滅火示範，把蘇打粉加入杯中，再加入醋，粉形會產生大量二氧化碳。之後把杯口靠近蠟燭，像倒水一樣把氣體導向火焰，蠟燭就熄滅。原因係二氧化碳不支持燃燒，並會減少火焰周圍嘅氧氣。燃燒三要素缺少氧氣，火就會停止。這正連結到滅火筒、滅火氈，以隔絕氧氣為主嘅原理。課題屬於物質的特性和變化、物理變化與化學變化，緊貼教育局的學習內容及建議的學與教活動。歡迎聯絡我哋索取免費學生實驗工作紙範本。